老板，你快过来，我这边有好东西给你。哇哇哇，竟然是2个光子机，不是你这打手也太好了吧！好评，必须给你好评。老板，你能不能把你的火焰刀丢下来让我看看呀？啊，火焰刀吗？是的，老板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火焰刀，你就丢下来给我截一张图可以吗？老板，求求你了，老板。那好吧，打手，那我就丢下来让你截张图吧，你可千万别过来捡哦。好，火焰刀是我的喽。不是4号，你干嘛呀？赶紧把我的火焰刀还给我呀！不是你个傻子，老板，你还真信啊！哈哈，火焰刀是我们的喽。呜，不要这样呀，求求你们了，还给我吧。我们凭本事骗的，凭什么还给你？彻底了，嘿嘿。666打手公然骗老板火焰刀，曝光必须曝光。挑战随机测评地铁俱乐部第9期，还想看我测评哪个俱乐部的，可以打在评论区。来看看今天要测评的是哪个俱乐部。本期测评小丑俱乐部。小丑俱乐部一位100万级主播开的俱乐部，他们俱乐部特别的独特，是我有史以来见到最良心的俱乐部。听说他们俱乐部最近推出了免费护航1000万的单子，今天我们就来测评一下，看看这免费1000万的单子到底怎么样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你爸你妈好，我依旧是那个小主播一秋，看我测评带你见识真正良心的俱乐部。不是我说白了，这些俱乐部现在都这么良心了吗？免费护航1000万的单子，这俱乐部董事长怕不是疯了吧？在这个满是黑心俱乐部的时代，像这样的俱乐部已经不多了。想看我是否可以躺赚1000万的，你们继续往下看。这边我刚说完废话，打手就拉我了，让我进去看看怎么个事。赛季末3个都是传奇段位，2个中目标，1个小目标，不知道他们具体实力怎么样。Hello， 老板好，我是小丑俱乐部的董事长孤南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ID 孤南 OVO 小丑俱乐部董事长，一位100万粉丝的主播，就是不知道实力怎么样。Hello， 老板好，我是小丑俱乐部的金牌打手然帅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ID 农村人然帅，不是你还穿起来小丑衣服了？就你这 ID 加上这套衣服，你还跟我玩起来反差了。Hello， 老板好，我是小丑俱乐部的10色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ID 小丑失色沙尼姆，不是这什么老爷名字，一点素质都没有。这小丑俱乐部实力还没有展现出来，名字倒是稀奇古怪。老板准备一下，我们这边给你凑一下战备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给我送什么垃圾。OK， 这边我们趁着凑战备的时间，直接去回馈一波粉丝。今天怎么才只有13个支持我的？难道一秋真的要被遗忘了吗？只要还有1个人在支持我，我就不会轻而易举的放弃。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最大的动力。一秋想要破290万粉丝，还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等我火了，一定不会忘记支持过我的粉丝。OK， 回馈完了，我们直接回去看看他们给我送了什么垃圾。哇，竟然给我送这么多金色装备！哇，金色4磁条金甲，还有金色4磁条轩辕金枪 August 和金色4磁条金包，最后金色4磁条金头肯定也少不了。OK 呀，没想到这小丑俱乐部凑装备还挺像那回事的，就是不知道实力怎么样。这边我们拿完装备直接退，回到大厅带好战备物资，直接跟着打兽猛攻烽火熔兜。我倒是要看看你们3个有什么实力。这边进来游戏发现我们复活到了西郊这个老爷复活点，不过还好前面就是地铁口，就是不知道这3个狡猾的打兽能不能带我赚100万。这边我们刚出了复活点，没想到就遇到了一队人，看到打兽被打了，我们直接果断出手，然后记得耍帅，但是没想到就在我耍帅的时候，对面不讲武德竟然把我击倒了。不过还好有打兽在，最后也是不出意外的将其进行了灭队。对面其中一人也是爆了一把 JS94磁条冲锋枪，也是上一秋的吃了。这边舔完包，我们直接一个闪现到辐射门口，没想到又碰到了一队人，打兽被揍了，直接选择出手秀翻全场。刚把这个人打了，就发现还有人偷我，确定敌方位置后，我们直接上，也是轻轻松松直接拿下对面。接下来就有请大家欣赏一秋的吃画面吧。这边舔完包来到辐射后，我们直接摸箱子就好了。至于亲人的任务交给打兽就好了。不要问我为什么这么贪吃，因为人以食为天，必须得让一秋狠狠的吃。接下来就有请大家沉浸式体验一秋的开箱暴力吧。这边我们摸完箱子打手，那边把人也清完了，我们直接过去舔包。这边舔完包后，打手也是对我进行的投喂。哇，这么多红色变卖物都给我吃撑了，吃的我的腰都直不起来了，差评必须差评。这边我们从辐射出来，我的总值已经来到了1228万。这个时候我们也是直接选择来开黑门，这把妥妥的1000万撤离。由于时长原因，黑门的暴帅秋老师就不给大家解读了，有请大家自行欣赏吧。最后我们也是以总值1392万，在打手的保护下成功撤离，并赚了1248万。最后他们也是把赚到的装备全部基础带给了我，并且还送了我很多小玩具，非常的贴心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本期测评小丑俱乐部圆满成功，服务良好，技术在线，地铁破产季的认准小丑电竞俱乐部。